下一站卢觅雪。当我第一次读到舒国治的《台北小吃札记》的时候，直情有一种一读如故，好像找回失散多年的孖生兄弟一样，好想跟他说，哎，我对那些小食，对摊贩的要求，甚至乎是味道、价格、卫生以至态度都跟你一样，十分之阿哥。一般人会觉得我们很麻烦，但是我们自己有一种自得其乐的乐趣。讲起他的书，好记得当日在香港的书店找来买，不知道为什么找极都找不到，又不知道他们放在去哪，唯有问店员看看他们怎么分类。怎知店员输入了电脑，见到舒国治的名字弹了出来的就有几本不同的作品，咁啱那些作品都好像跟食有关，好像粗疏谈吃、穷中谈吃和台北小吃札记。店员就跟我说，你跟我来吧。点知佢带咗我去饮食书籍嗰度揾嘅，我心里边都已经暗暗咁质疑，吓有个吃字就系饮食书啊？咁细细嗰部哀悼乳房系咪应该放喺医疗书嗰格咧？令到我不禁咁谂，诶，家阵啲人，尤其系啲咁嘅年青店员，佢竟然唔知道呢个世界仲有一样嘢叫做文学噶。舒国治嘅作品就梗系文学啦，即使佢写嘅系同食有关，系同旅游有关，都系文学。唔怪之得 TDC 真系要每年搞一次书展啊！咁基本嘅道理都仲要系咁多人唔明白，唉，真系好想同嗰个年青店员讲，诶，不如你趁翻工有时得闲啦，咪蛇王去揭翻几页睇下啦，慢慢你就会明白咩嘢叫做熟读唐诗三百首，唔识吟都会偷啊嘛。舒国治对街头路边摊小食推崇备至，仲结合咗人情味同埋环保呢啲价值入去，当然已经得我心啦。最紧要的还是他不单止食味道，还食埋人、食埋事、食埋环境、食埋政策，乜都食晒，咁先至系真真正正的环保啊！当中他话过，在台北找不到一个合心水的便当啊，便当即是我哋的饭盒啊，认为那些工作不愉快的人不妨考虑下转型，在屋企自制一些高品质的饭档拎去公园卖，既找到两餐，又可以有多啲私人时间去过自己嘅生活，何乐而不为？系啦系啦，俾系你，你会买咩啊？